当你和杠精吃饭，今天我们去吃串串吧。吃火锅不好吃吗？为什么要吃串串？这家串串开了1000多家，味道有保证的。所以为什么要吃串串？我请。他们家的麻辣牛肉可香了，有吧？看着也就那样啊。肥肠又有嚼劲儿又弹牙，掌中毛也是超级脆的。哇，这个鸡皮脆菌干，好香啊！有那么好吃吗？哟，这也太好吃了吧！这样的小碗菜还不错哦。串串店还做小碗菜，能做好吗？哇哦，这个脑花看起来也太好吃了吧！脑花入口超级香糯，它里面的焦沙味和麻辣味都入到这个围里面了，软软绵绵的。还有兔腰跟鲅鱼片，你不吃，那我只有我吃。怎么样？这家串串店可是我吃了超多串串选出来的，连续2年蝉联必吃榜。人家是这么多串串，能做好工作呢？不好意思，吃就是我的工作啊。抖音。